长颈鹿脖子这么长，日常活动甚至打斗，为什么脖子却不会断裂？这不是魔法，秘密藏在它们的身体结构里。首先，它们颈椎骨数量跟人类一样，只有7块，但每一块都巨大且能灵活弯曲。其次，强韧的韧带和发达的肌肉群提供了稳定和缓冲。最后，特殊的血管结构帮助调节血压，防止脑部充血或缺氧。大自然真的太奇妙了！想知道更多动物冷知识，按赞追踪我的频道。